倒入南杏、南瓜子、核桃、黑芝麻、椰子细粉、高蛋白粉，搅拌均匀。先加入无糖花生酱、枫糖浆、赤藻糖醇、海盐，小火慢煮，煮到浓稠柔顺。加点香草精，倒进刚才混合的坚果，然后拌匀，倒进不粘模具，压平，冷冻3小时，脱模，切块。嘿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邦克企业 Danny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坚果棒里头的坚果，都是我自己跟南北货的网店，平时批下来做保养用的。如果各位觉得获取比较不方便的话，你们也可以到各大卖场去买比较常见的坚果来做搭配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喽。